午安。Hello Sparky。Hello 北辰丹鱼。午安呐、啊。Hello 南国玉儿。Hello 浩毅。早安，午安。忘记直播吗？没有啊，刚刚还没有准备好。Sorry， 迟到了一些。嗯，想想，插个什么颜色好？Hello， 点个眼睛亮亮。嗯，看不出来，什么意思？为什么看不出来呢？Hello， 困鬼头，不是啊，嗯，是哦，不是睡过头的问题，我很早就起床了，也没有很早啦，但就是今天上午还是有课，所以没有睡过头啦。然后你坚持十分钟没有回去睡，一点睡眼惺忪，是我现在是很想睡，很想继续睡觉，没错。我们今天好像不能开太久，因为后面有事情，所以我们今天开到2点。2点半，睫毛越来越浮夸了，有吗？可是其实今天两边的款式是不一样的，因为呢，我这边的掉了，然后我就想说，那先重新弄，然后结果找不到我卸睫毛的那个膏，然后就只有掉的这边重新贴了，但还好吧，看起来。这样子看应该没有差很多吧，应该还行吧，这样好。3点不给你讨价还价，我们要开到3点，4点的班不会这个时间起床啊、哦、眼睛红红的，对啊，是有嫁接的，对啊，因为我懒得化妆，虽然我画睫毛的技术很厉害，但是我就是偏懒惰。而且你知道吗，我每天上学要很早起床，所以如果我再加上化妆的时间，我真的是可以不用睡了、哦、夸张了。这2点半很好，开到2点半，怎么跟表哥一样懒惰？那是当然，这是基因遗传的。嗯，而夏莹发生什么事？太深了啦，去哪里？人要来修网路，好吧，再晚点再来。太深了啦，我的
奇怪呢，我以为只有假睫毛的方式，上次听到别人说的，你是谁？有人提到我的睫毛是不是？我这边真的种得很好，我喜欢这边的，今天的这个款式，这个款式。我的眉毛看起来是不是少了一点什么？我每次直播我都觉得我的眉毛好像不够浓，不够深，这样吗？就没有什么差别。但我今天的头发也卷得很好哦，自己讲的。零零哦，嗯，对啊，我是斜杠哎，我是超级斜杠，我斜杠到自己烫睫毛，自己种睫毛，自己做指甲，自己烫头发，自己剪头发，就是不给美容业赚钱，就是不给，我能自己来就自己来。完美啊！除了自己染头发之外，其实我会自己染头发，自己整形。哎，不可能！我其实没有想要整形的意思，我已经习惯我长这样了，就这样吧，就没有什么好再去调整的。不是说我觉得我长得完美了，只是主要是我也没有钱这样。美容院要倒光是不会啦，稍微一个客户，除非他们的客户也都来找我用哦，就完美啊。公眼妆、化妆、发妆，我们本来就是自己来啊。哦，只是我会懒惰自己卷头发，所以我会去找老师卷。但我其实觉得我现在。应该是说我也不是懒惰自己卷，是我想要就是每一次都可以尝试看看不一样的卷，然后这样子之后如果比如说想要去烫啊，想要去干嘛，就可以知道哦我喜欢的是哪一种卷法。虽然其实你们是不是应该没有感受到我每次的卷法是不太一样的，我自己也感受不太出来，因为它不是这么的明显。但是呢，就是我每次都会给老师看，比如说我这次想要比较小的那种卷，或者是这次想要大卷，上一次那个卷就是比较有线条的，比较松松的，没有那么强烈的，不知道怎么讲，就是每一个卷法是不一样的。对，没关系，我自己也感受不出来，所以很正常，自己处理，不用让 Doris 老师用妆。公眼本来就不是给他们用啊，公眼他们是比较算是帮我们补嘛，就是因为我们不是会下台，然后要快换啊，要干嘛，然后我头发不是很常湿掉吗？所以 Doris 老师他们是帮我们，帮我们处理这种比较急的东西。但是上台前的话，我们的妆法是自己用好。整成表嫂如何？反正你们越来越像，我们两个越来越像吗？有吗 ？Really？ 我们只有生血是全部都给老师弄。对。今天脸很白，对，我的脖子很黑，发生什么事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我刚化好妆的关系吗？表妹远一点，那是骨架的问题好吗？而且我圆又不是一天两天的事了，对不对？早该接受了吧？哦，有了，是不是变白了？我粉饼真的很厉害。这样子，我也是很酷哎，就直接在。
直接在这里这样子补给你们看，然后就会发现我的脖子还是眼黑，是因为脸太白吗？我哪里打很白啊？我今天已经没有打很白了，跟平常比起来，今天已经没有用粉底了，我今天只用了遮瑕。对，那这样子好，这样你们就不会觉得我脸很白。可是我发现我是有下巴的，还有两个，不是啊，就是我的下巴是这样，好吧，是肉，这样，他们在脱了吗？不是，因为我前阵子我不是变瘦吗？然后我这里是凹下去的，肯定这里还是有肉的耶，就是就这样子，然后凹下去，然后这两坨肉还是在，是什么意思？你看这样子，我是可以有尖下巴的，可是我就是长这样。可以再生是怎样？思考一下，还是腮红不够红的关系？我的腮红刷去哪里去？来，我才刚用完呢。哦，真想戳你脸，好好好，你们戳不到我的脸脸。我已经有打腮红打很重了。这样子这里也打到的话就。有比较好吗？看起来没有。这样子啊，算了，随便啦。窗户不会晒到人吗？一顶帽子在家吧。哦，不会啦，是不是有窗帘？睡觉的，谢谢 Sparky 的戳戳你。在工地看墨剧，在工地。孝贤的新工作在工地吗？很酷的吗？常的玩游戏吧，各位。那你们不要看那个假发，看我就好了。哦，其实我刚拿包包起来，我是要补口红的，结果我什么都补了，就是没补到口红。好，再次。喜欢这个颜色。为什么跟镜头上看起来这么的不一样呢？好像不是这么一回事，太亮了这个颜色。没变嘞，真的是谢谢。但我的嘴巴现在就是嘟嘟的。喜欢今天的眼妆。
一定是眼线没画好，各种自己 P 图吧，嘴唇部分没有啊，不用 P 啊，只是你们看的跟我看到我自己的长得不一样而已，但还行吧。什么口水声？你说我刚刚的那个吗？为什么是花椰菜？眼线呢？眼线在哪里呢？ Yuki， 突然变很深了，哦。可是我真的觉得画眼线不是一件很难的事情，只要你可以选择忽略你两边不对称，这样好像不是这么一回事。哼，算了，就这样吧，再补下去就是没完没了了。带伞，要下雨了，可以不要吗？真的是。为什么要下雨呢 ？Why？ 呜呜，差一点就输完了。好，下雨也没关系嘛，不喜欢下雨。来接送我吗？谢孝贤的梦幻烟火。等等呢？嗯，差点睡着。是红包，谢谢孝贤。吹风机出门，我直接叫人家吹风机是怎样啊？我的同学，我的同学在直播，他们用 IG 在直播，搞笑了。其实我不知道我的 AirPods 在哪里， IG 交出来我也想看，不要给你看了，你们等我一下。
我一下，我要拿一下我的耳机。妈咪，我之前的那个耳机。找不到我的 AirPods， Why？ 为什么？同学漂亮吗？可爱吗？同学漂亮啊，可爱啊。不是用你们的链接下载游戏啊。上次好像有教说要怎么，就是把原本的账号用成是用我们的链接进去。等一下哦，你们再等我一下，我有点不想放弃。寻找我的 AirPods 这件事情。寻找，寻找，在哪里？怎么会有 AirPods 消失的问题？线上课，然后呢？是不是被我丢到哪去了？哎呦，我的天哪！你们干嘛一直跌倒？又跌倒了。笑死！帮忙盖剧场。为什么？什么意思？哎呀！然后我发现我的镜头是放反的。等一下哦，应该是这样子。等一下，不是，放反了啦。好像你不是穿裙。我没有，对啊，我不是穿裙。翻转180度给你的背景，笑死！等一下，我先放个音乐。我们先不看同学直播。Oh my god！ 然后不要听他们两个唱的，等一下。Oh my god！ 在一米在哪里我那只脚，一个模样不一样，多么一个大三的感。지나가죠내마음이당신한테맞아보이죠
跟同学说表哥有新贴文，什么东西？看到马友若琳姐的信，有啊，有看到，是好看的，有个正的琳姐。正不正，瘦不瘦？我不要告诉你啊，奇怪。走开啦 Sparky 希望疫情可以减缓，我也希望，很麻烦呢，疫情都这样子。选错字幕，我有这样子的，看看下一首听什么呢？我们今天来听中文好了，不然我们都一直听。在思考的 AirPods 会在哪里出现？上一次看到我 AirPods 在什么时候？有点久了。放在学校吗？不太可能，我在学校也没地方放啊。算了，玩游戏。现在线上上课吗？哦，没有。要看课，要看老师。如果老师有开线上上课的话，那就可以线上上课。但几乎都还是去那个，还是实体上。体育课现场没有，那天就是因为有，因为我们有些人还是需要，就是比如说什么，他们接触的人需要自主管理什么之类的，然后反正就有一些人需要上线上上课，结果就体育老师就直接说，哦，那因为太多人需要线上上课，所以就今天就不上课。然后我那时候已经出门了，
请问这个是什么啊？虚空术士宝箱是什么？有女王风毒液耶，女王风毒液是林杰出的吗？城堡外观，城堡外观可以强化。这个是什么呀？下潜，哎，为什么？你们要一起玩游戏啊，奇奇怪怪的。我这几天都没有时间好好的玩它。我前阵子不是突然升级升很快吗？我现在18等而已，有个慢的。好嘞，我们来升级。Hello， 杨过。辛苦没有，不会不会呀、城墙的守城阵容要放谁啊？下周是连假，好像我们没有哎、欸，因为我们是学生啊，还是我们的老师有放假？那个鸟人啊，那个鸟人，我知道你在说谁、欸，我看一下啊，这个鸟人嘛，骑兵。鸟人工兵，这是工兵的话，
谁也打不赢啊。但实力的部分，有什么实力？等一下，为什么我不能做这个？这个意思，摧毁啊，要分配哦，看懂了啊。TP 贴纸，我不知道我会不会有哎、欸。听说他才70万，那我现在呢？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120万，他才70万吗？我现在要20等了哦。7.9，哦有啦，它有变高了，对不对？我的城堡都20了，我要升到25。忙着微笑和哭泣，忙着追逐天空中的流星，让绿色的天际是谁风里雨里一直默默守护在原地。哦，我可以把岩石全部都用好，这样子，然后这样，啊，完美，矿，铁矿。我这几天就是，我有看到你们好像有在打什么，但是我就是只，顶多就是登入进来，然后就没办法继续玩，不是没办法，就是没空继续玩了。我们太多东西要用，巨麻烦。但现在很多就是，很多行程都会被打乱，因为有时候可能，比如说跟这些人约了，然后结果突然他们有些，比如说
要突然要自主管理什么之类的，是没有到很多啦。但因为我们很多都是那种大群体的活动，不是活动，练习排练，跟什么比如说期中考啊什么的，期末考啊的练习都是，然后就没办法。我快睡着了，天哪！天哪！哦，粮食那些真的用很快耶。我再把全部的都用掉。没睡饱，对啊，是想继续睡的。不用，我还有很多。心头贴，然后你要放我睡着的脸吗？笑死，不可能。我也是直接用买的，但我还有很多道具还没有用，所以先把道具的用完再继续。你确定我的睡眼不错吗？我的睡眼是偏害羞这样子。这张头贴可爱吧？什么？是你的什么头贴？为什么有国星宇睡觉？这是什么？对睡眼有自信吗？没有。
我现在四十等的，你们现在几等？我是说，那叫什么账号的？五十五，四十一的现在。更有勇气。你要换蔡笑表妹，可以表吗？还是眺望的眼光。国星宇有事了，他说刚刚突然，宝宝你在干嘛？在哪里？吃饭不？你今天穿什么？请问要多稳？我在家，在直播。吃饭了吗？我吃了早餐，吃了早餐，穿衣服。光明之子。还没，我还没打到26。你觉得我戴这个颜色的眼镜好看吗？祝他出门下，不是，祝他出门下大雨，是我也会遇到下大雨耶。浅色就怪了，所以现在是怪的吗？要不要好好说话？不可能，现在不会啊，好吧。洋妞风格哦，这是什么很难得听到的词啦。然后我昨天洗了紫色，看得出来吗？有紫色，就是不是只有粉红色，看到吗？再搓再搓，想说其实你很好，你自己却不知道，真心的对我好，不要求回报，爱一个人希望他过更好，打从心里暖暖的，你比自己更重要。
想睡的原因要开吗？我是真的很想睡觉。昨天睡觉也觉得天气很热吗？我每天睡觉都觉得天气很热，好吗？这天气真的是不要闹了耶！这天气跟疫情真的是不要闹了耶！我的练习曲，满足的旋律，等雨停再去。哎，什么意思？有梅雨吗？这样没有比较好耶，不想要下雨，矛盾。就是又不要下雨，又不要太阳，就是好好的阴天就好了，也不用阴天，或是冬天的太阳，真的不用很热。你自己却不知道，从来都很低调，自信心不高，爱一个人希望他过得等等哦，我回个讯息，不是再回姑姑的。OK， 只有补水库的水，对。会失眠吗？雨林怎么可以怕被雨林？我没有怕被雨林，我是讨厌被雨林。我讨厌雨林，哎。没有啦，再给我乱讲话。是回同学，不是回同学。你好，你是谁啦？你好，没办法合成帮助学啊、哦，原来如此。嗨，刘翔，空邦哇，哎，空，こんにちは，空邦哇，こんにちは，时间错乱，こんにちは，对吧？是吧？こんにちは。知道，都觉得自由。
对啦，我刚有突然反应过来。こんにちは。アメリカの我发现我真的现在会语言错乱。時間ですか？是吗？日文是是吧？对吧？问个问题，给你问，来，梅根表哥，跟表哥一样，今天11974，跟昨天是不是差不多？昨天也11多，对不对？哈喽，玄阳。早上7点，嗯，嫌弃表情。你问完了，你问什么？哦，发起大规模的入侵吗？我不会，你要教我吗？现在吗？大规模的入侵，入侵去哪里？你说来玩一次大的，是不是？我不哭，他知道我可以。我是觉得我们不能播这个歌，因为呢，太想睡觉。来，我们来找一个。可是嗨歌又跑到韩文去了，怎么办？那是这样吧。瞬间22，没错，就在刚刚。好莱坞演哈？谁？我？我像吗？你要确认你那个鼻子塌到我完全不相信啊？谁？还可以打赢我？
我也喜欢啦啦啦这段。这首太辣了，很难跳。就他最后在讲，哈，啊，哈，我好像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但是又不太确定。想看我跳啦啦啦吗？好啊，今天有空我就拍。喊出哎、欸，他们很常这样子，超好笑的。我很喜欢他跟雨琦他们两个的互动，三个人都很忙。对啊。像卡歌了，听这个，我也想学这个。我发现我播的是舞台版。是这个啦，这是什么啦？小雪，没有时间。我们最近比较多在拍照，有我有拍了，我去拍照，所以。应该这几天会发。萝莉风吗？怎么可能？最近还有什么新的？好像没有。
下雨了吗？不按爱心了，哎，神奇海螺。说好的中文歌呢？听中文歌太想睡觉了。咬的舌头是怎样啊？哪会咬的舌头啊？请问喜欢下一首，最后一首。Body of a breeze gone. One, two, three, four, five, six, seven. 舌头收起来，收起来就不会咬到了，好不好？为什么三会咬到？可是念三的时候本来就要咬舌头，是吗？我们来看看，我们来听这首。他们这是什么车？这是最后一首歌，那我们下一次播好了黑流星，你要提醒我，你下次要提醒我什么？空吧空空，你唱给我听，然后把手指伸进去，你说那个吗？艺术品要多喝，要睡午觉，申请少一个手指头的部分吗？
下次是何时吗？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，我看看。下礼拜是，看来是下礼拜五的晚上8点。没有两天这一天了，下好大，哼，鼠王鼠王。OK， 念榜时间。不去接送了，哎，好了，念吧。第十名是天佑，谢谢天佑。第九名是哈喽，谢谢哈喽。第八名是超哥，谢谢超哥。第七名是樱桃猫，谢谢樱桃猫。第六名是大剑，谢谢大剑。第五名是黑流星，谢谢黑流星。第四名是点，谢谢点。第三名是中影，谢谢中影。第二名是 Sparky， 谢谢 Sparky， 我是真什么？第一名是孝贤，谢谢孝贤。好嘿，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今天来看我的直播。对，然后下一次直播是目前没有意外的话，应该就是下礼拜五的晚上。我没有叫错你的名字，我是卡住了，好不好？还是玩出去风风，谢谢门啦 ，Sparky 啦，好呀。谢谢大家，用一个小恶魔给你们。截图大秘密吗？好的，没问题，告诉我一个大秘密哦。这是卡哇伊哦，是这样子的。 OK， 我们要降落。长这样，然后配这个，也是蛮可爱的。好了，谢谢大家，那就先这样吧。大家最近出门要小心啊，注意安全。好，我们说现在在下雨，所以如果要出门的话，记得带伞 ，OK？ OK 吗？拜拜。睡觉。